明仔载12月初1，有袂少的新政策来就落，做伙来看。就算国内疫情无国外严重，不过确诊的数字随伫变侪，就为中心定秋冬防疫专案要伫咧12月初1正式杀出来。首先来台湾的游客坐飞机进前，爱摕3天内新型冠状病毒阴性报告。另外，民众去病院坐交通运输8大场所，拢爱挂喙暗，违法的人上最罚万5。尾啊，会加强病院诊所做感染管制，甲通报采检。或者是防疫专案上路，交通规则也祭出新制。新制度轿车载回落来，罚金为本来上最9000，直接增加9万8。另外，家长伫咧黄线临停要接7岁以下的囡仔，无受到3分钟时间的限制。过来是一般交通违规的案件，检举的期限为3个月减到2个月，避免短时间内连续数犯案，或者是小数方处罚的进行。基本上从12月1号开始就正式上路实施。那我们搭配相关的一些宣导跟措施都在进行当中。若是新政策杀出来，北市观光局也推出国民旅游补助专案，要来救观光。台北市补助10万的游客，大人每一枚1000块。另外，春节孝亲专案是为明年的2月初8到13号。北基讨得乐观市55岁以上的坐伙人对团出游，大日帮金每一枚上最优待6000。政府推出新制度，希望能够让旅游业的生意强滚。